好了，今天我们来继续做一下 CSGO。再往后丢个兵什么的，这儿是红龙，我先玩过。帮等一下。啊！我怎么没枪？哎呦！哦！呀！通道走，通道走。二手兵没有什么卵用。这一个破了，你们还想走？那没了。哎、啊，小兄弟，你一个人啊？都往后一点点可以抓。这个门应该早了是吧？退的太早了，应该第一个门要回来。没效果吗？大家是三个。Double kill。然后这里应该扔雷。好像就这一点用都没有，跑下去100个守不住。对的，还是有懂的人。通道上应该有个门挡下僵尸的，给大家表演一下。哎呦，装逼失败。直接留五个敢死队在走的第一个门。哎，你算一个吗？好。怎么样？我买了，这里面买了一个模型，买了个军营的模型。不要贴门站。不要贴这里。门可以，不要贴着门，因为一贴门，僵尸进来可以秒掉你的。僵尸进来没事，先把打死。刚才有个人在门口那里被抓了。别贴墙，别贴墙，这边贴墙要被毒了。别贴墙。主导的射击动你没办法，你啥办法？毒气不应该放这里啊，毒气放这里，绝壁毒师。我操！里面进来一个，打死他！已经被我打死了，给我刀割死了。别贴墙，大哥。嗯，进不去。那等会儿。二人烧刷冰刷火，然后七分35的时候使劲丢上一大波，丢完之后再走。还是那句话，手法不好的先走，手法好的后走。要走的，等一下。就来别跑了，一批急死。他妈的，我一看就只有一个人在守了，你们说好的五个敢死队呢？这double kill。没有，你看没有，你们前面贴门没用的，僵尸只要一落下来跟雨点一样的，你都挡不住，你现在下去100个也挡不住。必须得说，不想说了，嗓子都干了。敢死队怎么跑那么快啊？啊？敢死队被抓完了呀，不是跑那么快、啊。Ten, nine, eight, seven, six, five, four, three, two, one。我跟你们说，守到7分20秒才能走。20秒，他应该有个门挡下僵尸了，要不然僵尸直接追过来了。哎，你好，你好，好厉害，小木你来啦！小木，我买了个新模型。没按对吗？难道？使命召唤吗？哎，这个第一个地方是守7分20还是7分40，我忘记了。不要碰这个按钮，还是门再开一下。
哎，十秒，再走十秒，然后准备扔一波兵走。可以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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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扔兵走，扔兵走，扔一波兵走啊！跳得太慢了。扔波兵走啊，后面没人了，走走走走走。往上面扔人，往上面扔人，扔兵。哎，别走啊，这里往上面扔人，扔兵。门把僵尸堵一波的，这是吹过来的。哎呦，这外面应该扔兵扔雷了，这里也不扔，你们上去了就上来帮忙走，让帮忙打了啊！帮僵尸跳的比我们快了。人类不跳失误的话是没多大问题的。对啊，问题是那么多皮肤在那挡着看不到呀，太多人卡在那边了，你知道吗？太多人躲在那边，本来这里帮忙打在这个地方打这些僵尸很好过的。从左边跳左手成功率高一点。嗯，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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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零杠八，我三十。零杠八怎么说嘛？对，这图我是跟老司机一起玩的，然后老司机教我这样过的。先是门口扫了7分20，然后在那个。传下去那个地方扔一波兵，那僵尸会卡在那边卡很久，扔波兵扔波雷卡很久，然后还是要伤害木马，不要什么东西伤害木马。这可能蒙就不出去了，直接设置一些东西吧。我操，咋抓不到呢？快过来让我抓！ Double kill， 有没有眼神？死都不给你四分。Godlike， 真干老人。有没有眼神 ？Double kill。这图没玩过啊，全部都是老司机，有没有老司机啊？这图没玩过啊。Ten, nine, eight, seven, six, five, four, three, two, one. 哦，娴熟的连跳技巧。好。First blood. Humiliation.嗯，真是他妈服了你们这帮人了，天文还不恩义。哎，僵尸，你真的带了证券吗？嗯，证券。四大金来喽，快救雷！前方大志，我方阵营。啊！前方大志，敌方大志，我方阵营。失足了，没办法。有没有眼神？敌方的眼神。我操！你怎么传送过来的？我是你妹！哎呦！说我操！哥，这么强子呢？敌人要么招手呢，你没看到吗 ？Triple kill！ 抓了毒，抓了六个，太不容易了。来了，他们来了。你有时候听这个僵尸喊啊，很像，哎呀妈呀！这本来就是灭世图。这辈子我
我听过太多说什么虐尸毒喂人哭了，这个反过来被虐的不要不要的。飞机那边不能放毒啊！啊！Humiliation. 抓完了，不要跑，就剩十个了。Jump you triple kill. 不要再做，不为了这些，不要再挣扎了。我不录了，快点来喽。Humiliation. 叔叔来啦。自杀吧。都闪开我要贴住你这样的你们何时过不去还不如赶快下一局呢这是你的你们要么就踹一下Humiliation 我操这什么图啊月球表面啊我操这好震撼啊这么大个球小妹你说这图大不大熟了还不自杀什么啊快跑 8, 7, 6, 5, 4, 3, 2, 1我这结合了连跳技巧。Humiliation。跑还是我跑得快啊？一个下去一个。他们来了这些僵尸魂不浪上让我想起了我上去Humiliation 要隔几呢就五秒多那不是就五秒的时间红半就被卖了我跟你说没悬念小短腿就被卖了快跑后面的丢兵了不要丢直接跑要不就卖了卖了就必死了丢兵没用丢兵还捡时间你们在骂好像是问的那还是我会穿吧妈的我轮到尾了哎
掉掉，我操！前面的帮打，帮后面的打。哇！手飞船在跑，上来手，上来手，别在下面，上来手。中了毒的自己自己走一下。赢了。赢了，奶奶！这什么什么 BGM？ 炸弹吗？Grab your gear and let go. Ten, nine, eight, seven, six, five, four, three, two, one.Humiliation. 大概就是。不要不要不要！老板不要。然后走两边，到 A B 分界点的时候走两边。哎呦！不会叫这么多人来这边干嘛？放这个旋转，没必要秀你的手法，他慢跳。Humiliation。东壁风暴。好像刚刚那么重了，当时测了是什么？奔跑的东西。稍等一下。Humiliation. Humiliation. Humiliation. 哎呦，哎呦，哎呦，操！小伙子，又他妈的！哎，不是被卖吧？你那我都会关了，你们为啥跑那么慢呢？纳闷呢？是你们那个不需要断后呀？跑就行了，没关。差五秒了，跑没？哎呦！
哎呦，我说你前面有个僵尸啊！哎呀，丢雷早就爆了，知道吗？要不是我丢那两个兵，你们前面连跳的那就自动的等个三秒钟再进去那个电梯，不然肯定卖那队友的。照你这么说，那我先把跳打跳好几遍，我要想到前面多少钱。有吗？啊，当下把我直接跳了。有些人他门关门之后，他不门开之后他不跑，他还在打僵尸。往后站，往后站。先碰破，然后进来。接着说。头后部没有啊。正确。我操！有点急了。然后并没有什么卵用，一两个人啊。能不能赢呢？能不能往后站呢？没事。被喷毒了。对呀、啊。你们会不会？好。看到绿色的走一下。真的，我真不是说哎，这人真团长，我看到绿线不正常，你要跑。Six, five, four, three, two, one。而且那个门开之后，门开之后会把僵尸丢一波兵的，要冰一波的，反正僵尸要冰一波，僵尸太快了。谁小短腿他就跟不上。最后那个门，最后那个门开了之后，我们要回头丢一波兵的。玩了这么几把，还不知道这有陷阱吗？就两个坑，你们还全掉进去，笑死人！ Humiliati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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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大跳，大跳跳不过去了，兄弟。Humiliation， Humiliation， Humiliation。这个真的。滚，爬上来就走。我们开了走，我们开了走，开了走。防止前面连跳的人卖你们，都咖啡厅那大家全部贴门吧，这门只要一关，全部贴门站着啊。因为有些连跳快了，他过去按就按，你那小短腿就五秒钟都跑不过去的。所以你跑得慢，你就不要打僵尸，就不要断后了。对，不断后让僵尸来挡你去花。我断。玩僵尸的人都没戴耳机啊！你现在说啥说呀、啊？你现在说僵尸听不见啊？哎呦，这破麦！听不见。这门一关，全部贴门站跑就行了。走，全部贴刀过来，全部贴刀过来。老被卖，我就看多宽腿多短，跑不动了。我在那直走呢，五秒钟绝对到了。来，卖一波。I'm throwing smoke. Fire in the hole. 看看五秒，断后的五秒就进来了。Fire in the hole. 嗯。来了，后面来了！别听他瞎喊。哎，我是僵尸，我干嘛不能喊呢？你真逗哎！你这是卖队友的。Laying down smoke。哎呀，慢一下啊，要集中一下。Triple kill。Throwing a grenade。
还不退。他晚一点了，看，这是一把了。一句话我问你啊。Let's get this done。啊，你这人手法跟不上，老是被僵尸抓，你真的。Ten, nine, eight, seven, six, five, four, three, two, one. First blood。哇，一多挂车。Double kill。好，还有，一人连续四把都掉到坑里的，只会掉一次。儿子，我跑得快啊！动作就应该，这剩下的能跑跑得这么快啊？还是我跑出来啊，就还是我回来。哎，不应该同时，刚装完毕竟同时。关门啊！关一下。
好了，就别再了。你妈，要不然不多，我丧心病狂，简直！这个病毒战争的还可以啊。卖两个最高兴了。太可以了。断后，让你断后。这三个断后抓了，必须抓了，抓了还得鞭尸。断后带一下。需要断后，那么多角色需要断后。啊，丑逼排行榜，丑逼排行榜，屌还是屌啊？好，我们再给大家玩一部图。这个是什么图？如果好玩的话就玩整张图，不好玩的话给大家玩一两把，然后差不多本期就到这里了。但是下次的话给大家录一些好玩的图。哦，这都很难啊，这都很难。哎，这图很难呐、啊。这个图还好吧？我通关过几次。我这图最大的威胁还是救命的，我跟你说。这图的配合要非常的好才能过。First blood. Double kill.这图我上次一一关都没过啊！这图就是小学生的天堂，我跟你说，各种卖的有各种毒品。Throwing smoke, I throw smoke, grenade, double kill, double kill.哎，这还抓了一个。9, 8, 7, 6, 5, 4, 3, 2, 1. 老司机去，老司机去开门拿钥匙。后面是啥？这图我跟你说，等会我叫他们全死掉。总感觉这图好像是。喜欢贴边，对，贴边就是这种结果。还是那句话，不要贴边啊，不要当贴边狗，当贴边狗会被人问候老妈的。现在的话就过不进去了。还不走，死了！不走，你就是平台。没听到。等会我跟你说，有很多人走错地方。这听说全都走错路了，正确的路是在这边。左转了，你昨天就跑错了，左转了，好吧，这个门。我就知道这个图很多人跑错了。
QV 吧，你打不过这关。没有，这隐身僵尸我打的没击破。你妈不是新音乐了吗？不要这两个眼睛。冷漠冰爽。门为什么不用手用啊？不是、啊，你们离那个下来手，下来手啊！你们离那个稍微箱子稍微远一点，你们手到箱子抱就必须得扯。然后对。左转弯啊，大家门开是不是左转弯啊？在前面守一下，不要找钥匙呀！天哪！继续守啊！你们还要找水晶的。打完僵尸右转弯，大家先右转，记住了啊，右转啊，别走错了。面对僵尸的右手，赶快找。走了。走了，贴第二个门，能来贴第二个。一个，来都能丢来走，走错了。丢来走吧，上面要大门开了。上面门开了吗？走就别走门开了，就别走这种。走，扔冰爪。上面门开了，扔冰爪。往后退，往后退，有隐身呐！干嘛呢？小心老表啊！五秒，门要开，门要开，你们走！走，扔冰片！气到死了，我来掩护。我在这儿玩手镯。哎呀，再见，走吧。